什么是三高？高血压、高血糖、高血脂。血脂高怎么办？记住这三吃三不吃。血脂长期高，它没有什么症状，但是它在你体内就像一个隐形炸弹，它长期会破坏你的血管，容易诱发脂肪肝、胰腺炎，甚至心梗、脑梗、动脉硬化等一系列的严重疾病。这些疾病不仅会影响生活质量，还有可能危及你的生命健康。今天跟大家总结了高血脂的饮食，记住这三吃三不吃，全是干货，记得点赞收藏。首先，三类食物应该要严格控制，比如高碳水化合物类物质，像精致的面条酥脆的饼干、白米饭、很甜的巧克力都应该少吃一点，因为这一类食物你吃了之后，它很快分解变成葡萄糖，如果你吃的过多，多余的糖分就会在体内转化为脂肪，进一步推高血脂的水平。第二类食物，脂肪本身就很高的食物，像牛肉、羊肉、猪肉，它属于红肉，这一类食物的脂肪含量很高。同时像动物的内脏，猪肝猪心还有鹅肝，它都是高胆固醇食物。此外，蛋糕、奶酪、雪糕之类的甜品，它不仅含有大量的饱和脂肪酸，还隐藏着高糖成分，所以这双重作用下会加速血脂异常。如果你偶尔吃一下是没有什么问题的，但是不要频繁吃，天天吃。第三类，酒。很多人不知道，以为喝酒没有什么问题，喝酒跟脂肪会有什么问题？实际上你长期喝酒会导致血脂升高，这是为什么？酒精进入肝脏之后会抑制脂肪的正常分解代谢，同时还会促进脂肪合成，相当于它在体内制造混乱，制造更多的脂肪。长期喝酒往往出现甘油三酯更明显，所以一定要限量或者戒酒。那么血脂高我该怎么吃？建议这三类。第一，粗粮主食，你可以增加燕麦、糙米、杂豆，比如像红豆绿豆，你煮饭的时候撒一把进去。这些食物的膳食纤维比较高，它可以增加饱腹感，让你吃的时候容易饱，就不会吃那么多，还可以减少总的热量摄入，又能延缓糖分吸收，帮助稳定血糖。第二类，优质蛋白质，你可以吃一些低脂高蛋白质的肉类，比如鸡蛋去皮鸭肉、深海鱼，像三文鱼、鳕鱼等等。这类食物它可以给人体提供必需的蛋白质，又不会带来很多的脂肪。第三类，新鲜的蔬菜水果，每天要多吃新鲜蔬菜，像菠菜西兰花、芹菜，和一些低糖的水果，比如苹果、蓝莓、橙子。蔬菜中的高膳食纤维和维生素，水果中的抗氧化物质，都可以帮助你身体代谢掉脂肪，调节血脂。这套饮食原则比较简单，操作也很简单，长期坚持，你的血脂水平会有一定的下降，你记住了吗？